这边很多什么卷饼之类的啊，咖喱的。有啊，最少的有。best seller 有吧？我们再合点一个这个鸡肉好不好？我觉得鸡肉好好吃。还是鸡肉？没有吃一些美食。还有烧烤哎。我有点过他们的炸的，但是点其他的也没差了。那你的烤鸡嘞？烤鸡在哪里？烤鸡在哪里？烤鸡在后面的这里。这个好吃，但是那个我没点过，还是点那个。我觉得是一针是可以让你清洗的问题。因为它对你都是对的。
汤。你有点一个汤吗？没有吧？他付的吧？我不知道。那个呀。What's this one? It's sauce. Sauce. 太不知道了。我听来玛莎，我一直在想玛莎拉是什么东西？香料，因为它每个 chicken 前面都会加一个玛莎拉，不是吗？推的店没有差吧？重点是它价格是我觉得 OK 的。还有哎。对啊，我们有一个男还没来。哇哦！我点的是，因为它有那个，我点了一个咖喱。小陈满意了吧？好啦，各位，我们手内也好痛。哦，好好喝，芒果味好香哦。这盘被拿走。这可以蘸咖喱吃吗？可以啊，你可以做任何你想要的吃法。呀，你给我下去！看看长得然后我就，哦，很赞，我就喜欢看小陈，你看得懂我吗？我没洗手啊。我们去过印度就是不一样，对，全部都是要用手抓的，你看这个也要用手。就不要。告诉你这种东西，这个要先吃。猜拳赢的人吃鸡腿。这家还蛮贵的吧？至少这家评价很高的。还有别的吗？芒果好吃吗？先吃到2郡的魅力了。他刚刚叫粤文。那才不理你，看他走了，生气叫我 M 要不理你。没有小雨真的不行，这种东西倒是公主，我都只吃吃好的，第一次没有人帮我吃。是看这个，这是鸡肉吧？好吧，没有办法，我要吃手。客人不能客气。其他家也很好吃，可是其他家太多了。这里这么多有钱人。我觉得巨人餐厅哦，鸡肉在这里啦。哦，它藏在里面哦。对啊。里面可以猜拳。这个是我的。啊，是啊。后面藏那个，我还要。然后这给老公吃好了，因为懒得。这真的。你想害死他？老公吃啊！吃那么多肉，我都已经快死了，你还给我吃那么多肉？所以差不多要怎么吃啊？就是给老公吃，也不少掉。你看老公吃有没有觉得？很恶心。印度人很满意你的吃法。你真的很适合做印度。你刚刚不取印度女生啊？我真的觉得俄罗斯不好，不如取印度。印度不喜欢教坏人。是啊。哦，会辣。我刚刚都觉得会辣。老公会辣吗？一点点。一点点。老公应该是还没有吃到那个香料。哪里？
进去的，因为就可以接受。我以为他们很常见。很容易品。这里要是到4.3都真超级烂店。小丁不断在吃说他现在要做，终于要开新的一集。我这班没有 PO 啊。我觉得那巴西料理店也很好吃，可是你能想象巴西这种天气怎么吃？老公，那个彩色是甜的吗？你吃一口看看。虽然很甜，但是它很香。很香，然后有比较高吧。哎，你们有在那种路上画过它吗？